欢迎收听大案纪实。本期节目啊，咱们来讲述一桩匪夷所思的越狱案。一个因为抢劫杀人被判处死刑缓期两年执行的重刑犯，在毫无征兆的情况之下从监狱就消失了，没有暴力行为，没有翻墙，没有狱友的帮忙，也没有狱警的勾结，那他怎么出去的呢？咱们呢从头来说说。这个重刑犯在服刑的时候叫王小刚。我为什么这么说呢？为什么说服刑的时候叫王小刚？因为这是假名字，真名呢叫齐彦亮。这事儿啊是发生在2003年，当时呢齐彦亮30岁，是辽宁阜新人。他家呢就在一个偏僻的农村里边，别看家庭条件一般，但是从小啊父母就宠着，哎呦，宠起来的孩子坏毛病多，整天的是好逸恶劳。14岁那年的时候不上学了，一个人呢就离开了阜新，来到大连打工。在哪儿打工呢？先是在游戏厅，现在您各位轻易见不着了，过去啊就是弄些那个街机啊，老虎机摆在里边，这叫游戏厅。后来又在酒店歌厅打工，甭管是游戏厅也好还是歌厅也好，这顾客里边啊好多那些不三不四的，他呢就认识了不少，跟这些人一来二去也就熟了。白天呢就是赌钱，到了晚上呢也不上班了，就跟同伙啊在偏僻的街道上边抢劫妇女首饰，后来干脆结伙入室盗窃。1995年5月份，齐彦亮呢参与了一起入室抢劫案，还杀了人了，结果就被抓住了。当时他很狡猾，再加上当时呢这个身份信息啊实名制啊漏洞比较多，他一直用的就是假名。问他你叫什么呀？王小刚。1996年11月9号，他就以王小刚的名字被大连市中级人民法院以抢劫罪判处死刑缓期两年执行。在这之后呢就被投入到了原沈阳第4监狱服刑去了。这齐彦亮啊特别机灵，很聪明，进去之后对狱警呢是毕恭毕敬，劳动改造也很积极啊，很勤快。所以后来呢因为表现好就被改判有期徒刑19年。监狱里边啊有一些特别有钱的狱友，闲下来的时候呢大伙就聚一块儿偷偷的赌钱。齐彦亮啊有一手过人的赌技，之前不说了吗，总是在外边赌钱啊，有些经验。齐彦亮呢就凭借这手技术活赢了不少钱，最多一回就赢了10000块钱，最少也赢个300-500的。慢慢的那些有钱的变成没钱的了，钱都到他这儿来了呀，成了大款了呀。在社会上这有钱人周围啊听话的人就多啊，有钱能使鬼推磨，在监狱里边也是一样。渐渐的呢不光是大款，都成了大佬了。除此之外啊就靠钱拉拢了几个贪小便宜的管教干部，包括这个监狱的医院主任医师李佳如。整赶上后来啊有一个盗窃犯叫张波，入监的时候呢藏了一部手机就进来了，要放到现在你是门都没有啊。那时候齐彦亮也闲着无聊，手里边有大把大把的钱，就以每个月3000块钱的价格租这张波的手机聊天用。这要放外边3000块钱都够买一个了，这家伙租一个月就3000。这可是03年呐，不是小数啊。4月份的一天，他呢就拿着电话偷偷的打向外边。
打给谁了呢？打给了一个声讯服务台，现在没有了啊。我记得在前十几年的时候还有，就是专门那种花钱啊打给对方呢，对方都是那种小女孩，来一分钟多少钱陪你聊天的那种。一打过去，齐彦亮就说：“喂，你好啊，我叫王小刚，能和你聊聊天吗？”这对面巴不得呀，他就干这个的呀。一个小女孩，哎呦，声音可甜美了。好啊，我叫思雨，很高兴认识你。你多大了？你做什么工作呀？哦，我今年27，我是一家公司的财务经理。我现在挺孤独的，我想找个朋友聊聊天。不知道咱听友里边有没有过去打过声讯台的啊？真是还挺贵的，一分钟怎么不得1块钱呢？我不知道啊，我没打过啊。有知道当时行情的可以在节目下边留言啊，给我们科普一下。齐彦亮不在乎，有的是钱，打呗。他现在需要的呀，就是跟女人聊聊天。这思雨呢，一听也不像是真名，真名啊叫田美艳，是辽宁师范学院毕业的，当时23岁。大学毕业之后没找着合适工作，就到了一家声讯台做接线员了。和王小刚通话不到10分钟就断了线了。哎呦，这让他有些后悔。为什么呀？因为这个月啊话务量低。他们那时候就是话务量高低和收入直接挂钩的，拿的是绩效工资。月底他特别需要一条大鱼上钩啊。一个是为了挣钱的，另一个呢是为了排遣寂寞的。哎呦，俩人打这儿开始啊就聊上了。这一聊就聊了3个月的时间。田美艳的内心呢也发生了一些变化。一开始田美艳和齐彦亮通电话就是想从他身上多捞钱，我就是涨涨我的业务量，这就像现在网络主播似的，我要点流量。可是随着聊的次数增多，田美艳呢就被齐彦亮打动了。齐彦亮呢说话很幽默风趣，哎，又挺体贴，你听他说话呀，怎么听怎么是三好男人，又有能力，事业又成功，并且把自个儿家庭条件说得好极了。这田美艳呢就有点喜欢上齐彦亮了，所以田美艳后来就跟齐彦亮说：“亮哥，咱们见一面吧。”齐彦亮老江湖了呀，啊，哼，这时候还挺得意呢。怎么着？外边啊那么多小伙子找不着媳妇儿，我这在监狱里边，我都能撩骚上一个，可见面的见不了啊。就找各种借口推脱啊，一会儿有事儿，一会儿出差啊，一会儿开会，反正见不着。田美艳呢后来就给他下了最后通牒了。不行，我们就得见面，再不见面我以后不理你了。这也是欲擒故纵啊。齐彦亮一听也有点着急，你不理我了这怎么办呢？哎呀，美艳呢，我呢也不能骗你了，我是真心的喜欢你。我呢之前跟你隐瞒了一些事情。其实啊我在监狱里呢我是个囚犯。啊，亮哥，你这，嗨，我，你听我说呀啊。3年之前呢我在公司担任财务经理，这我真没骗你啊。因为董事长贪污公款让我替他顶包，出来之后呢给我100万作为感谢费，钱是小事儿，我也不缺钱。主要呢我跟董事长关系还不错，出于朋友兄弟义气我就帮他顶罪了。结果呢我就被判了6年，不过再有3年我就出来了啊。田美艳听完之后是震惊无比啊。哎呦，我亮哥真仗义啊，在监狱里边待6年出来就有100万的感谢费。
这等于一年能挣十好几万。03年，各位听友啊，各位朋友，03年一年十好几万，折合月薪上万。现在月薪没上万的都有多少啊？是不是啊？动心了。田美艳呢一听，亮哥没事，我不嫌弃，你做的是对的，我要等你出来，我要和你结婚。你看这就齐彦亮的能力，明明自个儿是个囚犯，不仅田美艳不嫌弃，还让田美艳感觉遇上了一个不可多得的绝世好男人。在监狱里边呢，齐彦亮也有钱啊，就总是用这些闲钱给这御医李佳如小恩小惠的。时间长了，李佳如呢自然对齐彦亮特别的关照。齐彦亮啊总是装病，李佳如呢总是给齐彦亮买些小东西，哎，就带进监狱。后来他就成为了齐彦亮和田美艳的信使了。田美艳呢没事就写封信啊，寄张照片，要不就弄个手机充值卡，或者带点现金就带给齐彦亮。齐彦亮呢也时常的通过李佳如啊到监狱医院去看病去，当然这李佳如也知道齐彦亮是装病，就出去放放风呗。这齐彦亮就发现呢，监狱门岗管理还挺松，监狱民警呢出入监狱大门也不用打卡，也没有指纹检查。那时候啊监狱设施还一般啊，再加上这个监狱刚和另一个监狱合并了，一些民警之间相互也不认识，俩监狱来的呀，反正看着穿着警服的这就同事呗，只要是穿警服嘛就能自由出入。发现这些漏洞之后，齐彦亮就开始了越狱的策划了。那么齐彦亮到底是怎么越狱的呢？咱们呢下期节目继续讲述。欢迎收听大案纪实，本期节目咱们继续讲述这桩令人匪夷所思的越狱案。这一天齐彦亮给田美艳打电话，美艳，我现在有点困难，你能不能帮我呀？怎么了哥？也没什么事儿，我呢把一个警察的衣服啊给运坏了，我得赔他一套，哎，你想办法给我买套警服吧，然后再借我3000块钱。行，我试试啊。第二天下午，齐彦亮就打电话问田美艳，美艳，事儿办怎么样了？亮哥，钱准备好了，不过没买到警服，你再找找，肯定有卖的。哎，对了，我差点忘了，你再给我买一个男士的假发，我现在这秃瓢头发不好看，我想戴假发拍张照片给你。嘿，田美艳一听，你看我亮哥多浪漫啊。过了几天，田美艳在齐彦亮的交代之下到了辽宁某干部管理学院，以拍戏为由头就借到了一套警服，租用的。过去啊，很多单位为了应付演出都会准备一些衣服，我记得我们大学时候演出我们还去外单位去租衣服去呢啊，租什么警服啊，哎，我们还租过戏服呢。齐彦亮啊可以说是在监狱里边从容指挥，一听田美艳说弄着警服了，他就又告诉他，美艳啊，买几袋米面，买条烟，把警服呢藏在米口袋里边，把米袋子封好了，你再买点菜，买点海鲜，3天之后通过这个犯人接见你送进来。3天以后，齐彦亮呢就找到狱友关长义，我说老关，我女朋友呢要来监狱送点东西，你帮帮忙啊，事后有你一份。关长义平时啊也是吃惯了齐彦亮的小恩小惠，行啊，放心吧，我找侯斌，这小子呀跟门岗熟，没问题。关长义呢就找到同狱的罪犯侯斌来帮忙，侯斌一听齐彦亮的事儿也没拒绝，有好处啊。当天呢正好是警官马波值班，这狱友侯斌呢就在监区找着他了。马警官，我妹妹呢要来监狱送点吃的，你能不能行个方便呢？马波一听，不行，这违反规定。哦，那我让唐峰队长来取吧。马波这一听，哎呦，把领导搬出来了，也不方便说什么了呀。侯斌呢就赶紧去找当天值班的这个队长唐峰。唐峰呢这时候正在生活监区打麻将呢，
打在兴头上的。侯斌一去了，就直接跟唐峰说了这事儿。唐峰拿起电话就打给马波了。小马，人是我们队的，就让送进来吧。我手头上有点事儿，让霍勇警官到你那儿接一下吧，啊。然后呢，又给霍勇打电话。霍勇啊，你到门岗那儿接点东西。上午九点左右，田美燕呢租了一辆车，把带给齐彦亮的东西就送到了监狱大门那儿。他对马波警官就说：“警官，我是侯斌的妹妹，来送点吃的。”并且把一条烟就塞给马波了。马波呢也没按照规定来检查这些东西，如果一检查，其实你能发现那米口袋里边不对劲儿。这么着就把田美燕送来东西留下了。半个小时之后，霍勇警官带着犯人推着车到监狱大门，找着马波，把这些东西装上车就进去了，就交给侯斌了。侯斌呢又拿着东西送到了四楼车间。齐彦亮在车间一看，有东西送过来了，心里这个乐呵啊。关长义和侯斌一人拿了四瓶齐彦亮送的白酒，乐乐呵呵走了。这在里边蹲监狱，嗨，能有几瓶酒喝，美滋滋啊。齐彦亮把袋子一打开，一套警服就在眼巴前了。紧接着他利用午饭的时间，又偷偷的到监狱印刷厂管教监舍的三楼办公室，在一个抽屉里啊，偷到了一副警衔警号，往这警服上一贴。到了晚上，齐彦亮又给田美燕打电话：“美燕，谢谢你啊，我收着了，麻烦你再准备5000块钱。明儿个呢，有一个朋友去取去，过后啊，我连上回借的一块还给你。”齐彦亮把警服藏在了被窝里。第二天凌晨4点，在被窝里呢就把警服套在身上了，然后又套上了那身囚服。囚服呢本身就比较大，正好把这个警服就给褶上了。这囚服也是他提前特意准备的，专门要了一套大个的。上午8点多又给田美燕打电话：“美燕，你上午11点呢到监狱门口接个警察，然后把5000块钱交给他。”狱医李佳如每天都得有例行查监，这天早晨又来到了齐彦亮的监舍，见面俩人就聊了一会儿。齐彦亮就跟李佳如说：“佳如哥，我胃不舒服，你能不能带我到监狱医院看看病啊？”“行啊，你跟我下楼吧，我去印刷厂，你自己去医院就得了。”9点半左右，李佳如在前边，齐彦亮在后边，一块离开监舍，就走出了监舍大门，直奔监狱医院。上了医院3楼，在楼道拐角那一瞅，没人，赶紧给田美燕打电话：“美燕，你到了吗？”“我到了，我现在正忙呢，你再多等一会儿啊。”10点的时候又给他打电话：“你11点准时到监狱门口。”到了10点50，齐彦亮看见监狱民警陆陆续续的走出大门去食堂吃饭去了，3-2下把囚服就脱了，从嘎着窝底下拿出假头套就戴上了，从医院1楼大厅直奔监狱大门口就走去了。齐彦亮别看穿着警服戴着假头套，还是胆战心惊的害怕。通过大门的时候呢，扫了一眼门卫，坐警卫室里的门卫啊都没搭理他，因为刚才咱不说了吗，俩监狱刚合成一个监狱，彼此之间都不熟，穿着警服这就同事。这么着齐彦亮光明正大走出大门，直奔大门左侧的小卖店。到了小卖店，哎呦，这心里边啊砰砰直跳啊，赶紧又给田美燕打电话：“美燕，你到哪儿了？”“我到一监区了。”那个警官在哪儿呢？”哎，在门口小卖部这儿有个警官，你看见了吗？”我看见了。哦，那你带他走吧。说话的时候，田美燕乘坐的出租车就来到了齐彦亮面前，车一停他就上了车了。上车之后这算是越狱成功了，他呢也挺得意，从兜里啊拿出田美燕以前通过李佳如送给他的镜子和钥匙链：“你看这什么呀？”田美燕一下明白了：“你是亮哥，你这不是……别废话。”
这时候田美艳心里七上八下，这是越狱啊啊！俩人没敢再说话，一起坐出租车就来到了市区，来到了田美艳租住的房子里。齐艳亮在里边待了好几年了，这么多年没沾过女色了，一下子把田美艳就按倒在床上。田美艳呢，遭受了多次蹂躏。这时候面对齐艳亮，这心里边可不是爱了，不是崇拜了，是恐惧还有后悔。事后呢，他借着齐艳亮在商场买衣服的机会，跑到商场的另一个出口，打了辆出租车，着急忙慌的就跑了，再也不敢回去了。齐艳亮换好衣服出来一看，你还美样呢，不见了。哎，不见就不见吧，也来不及多想。换了几次出租车就回到了阜新老家。回到阜新呢，在将近四个月的时间里继续疯狂作案，伙同别人连续作案七起，其中入室持枪抢劫两起，一共抢劫人民币物品价值达到7万余元。在抢劫之中呢，还强奸了一名妇女同事。04年9月份在老家又被抓着了。05年12月份齐艳亮因为犯抢劫、强奸、盗窃罪，被阜新市中级人民法院判处无期徒刑。2006年3月份被投入到第五监狱。齐艳亮也没想着在这儿啊碰上熟人了。在这个监狱里边有之前一起在沈阳第四监狱服刑过的犯人，这一下子真相大白。这怎么回事呢？这是2006年年初的时候，第五监狱从锦州新调进来一批罪犯。齐艳亮的出现让曾经在沈阳第四监狱服过刑的两个罪犯充满疑惑。哎，几年前这是我狱友啊，不叫齐艳亮啊，他叫王小刚啊，怎么叫齐艳亮了？就把这情况啊反映上去了。结果呢，监狱跟沈阳监狱那边这一对，没错啊，这就王小刚啊。这一来齐艳亮是罪上加罪。沈阳第四监狱那些渎职的人们呢也没有饶过去。2006年4月24号沈阳市于洪区人民法院一审以失职致使在押人员逃脱罪判处狱医李佳如有期徒刑5年，以同样的罪名分别判处狱警马波、唐峰、霍勇有期徒刑3年。失财失身的田美艳也因为窝藏罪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行了，这起匪夷所思的越狱案就为您讲述完了，更多内容下期节目再会。